我看到，在比分变成2-0之后呢，整个东看台啊，跳起了波兹南舞。到技术区，王刚，王刚，哎，最后王刚的这个传球被对手追防的球员呢，直接挡出了边线，王刚瓦解了对手一次极有威胁的进攻，还差一点发展成一次反击。对，而且现在，今年啊，王刚加盟中国国安以后，他这个强行超车啊，现在变成工体的一条亮丽的风景线。对，啊，果然啊，换下比埃拉，侯永永换下比埃拉，侯永永将会完成他在中超联赛的第一次出场。他在北京中国国安队在超级杯的比赛当中有过上场，但在中超这是第一次。王刚，哦，非常强悍的身体，还是把球摘出来。侯永永再拨到边上，很艰难。对，确实体能也下降非常厉害，有的时候球都踢不起来了。到最后，好机会，到里边，王子明。好，球还是回来了。黄永永，吃中国在中超赛场上的第一粒进球，代表北京中和国安的第一粒进球，也是中国足球历史上第一名入籍球员的进球。对，让我们把这种胜利啊成为一种习惯，让这连胜啊更加的多一些场次。这支球队的实力在不断的彰显，不光是在比赛当中赢得比赛的能力，更重要的是在面对困难的时候，对球队能够坚持住，